红尘陌上，如若把平凡的日子过成鸟语花香，把尘世的过往香满云淡风轻，把满怀的惆怅挥手羽化成蝶，那么你就是幸福的，你就是快乐的，你的心就会满满的都是阳光、清香、明媚与清欢。岁月就是美好的，平日喜欢在文字里幽居，喜欢优雅且真实的文字，那些感人的诗句读之沁骨入髓，氤氲着心底如藤的思念，缠绕着流年的往昔。烟火流年，细数清寒，冬越来越浓，寒越来越深，饮一杯热茶，善待自己，时光渐逝，韶华渐远，清花女子不是心中无念，她只是淡淡的浅浅的栖息于灵魂深处，偶尔翻起或低眉浅笑，或提笔抒怀。人生若只如初见，是清欢也是诗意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